我的小企鹅画的。它的肚皮的这个粉红色是上了一个很可爱的粉红色的腮红，然后它的唇膏是那种橘色的唇膏，就比较企鹅的那种。这个是 Tarte 家的亚马逊尼12小时腮红，它的色号是裸粉色，单价是29美金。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颜色，这样放这里应该会很清楚吧。它有一个，它是雾面效果，它有用到亚马逊尼的成分。亚马逊尼有几个好处，就是可以让你的肤色很均匀，并且可以隐形你的毛孔。然后它可以，因为它是比较自然的成分，并不会对你的皮肤有很大的负担。它真的很淡，没有太多颜色，是下点重手，一点点的裸粉红色，让你感觉很健康。那么亚马逊尼的功效有：第一，遮盖毛孔，均匀肤色；第二，就是可以让妆效持久，并且不会脱妆，不会移动位置，让你的妆就是保持在那个位置上。然后可以给你的肌肤提供天然的保湿。对于油性皮肤针对的功效就是：第一，它不要致痘，它的这个成分应该不会致痘，我会试过以后再跟大家详细说吧。然后第二个成分是要持久，因为油性皮肤很容易花妆。然后第三个要求就是不要让毛孔很明显。那它这个腮红用亚马逊尼的话也是可以隐形毛孔的，所以说它应该会达到对于油性皮肤很好的一个功效。那我会试一下它，然后跟大家反馈一下。好，这个腮红放旁边。接下来的话就是它的唇膏，我对于唇膏的要求也就是持久吧，它颜色真的很好看。那我就试一下这里。但它主打是一款持久，因为我特别容易脱妆，不知道为啥，反正我一般都不会用唇釉，因为在我嘴上是永远不会干的。然后唇膏的话，我基本上2个小时以后就不见了，持久功能的话我很喜欢。那我会试过以后跟大家分享。进入下一个了，下一个是 Tarte 的 Clay Pot Waterproof Eyeliner。它是这样子的，它是咖啡色的。我可能不太会用这个，因为我怕晕了。这是那个睫毛膏嘛？这是那个睫毛膏，我刚刚想这样，它是好像是皮的，我不知道是人造革还是真的皮，应该不会是真的皮吧？它的原价是23美金，如果你单独买的话，真的是会很贵，我觉得。我真的很期待试试这个 ELF， 是叫 ELF 的睫毛雨衣吗？它是像一种 protector 那种保护成分，就是防晕染。画眉的话，你也可以用在眉毛部位，然后防止眉毛掉色什么的。但我一般是用在睫毛上。你看这2支，这支是新的，没有用过的。我会一次购买5、6支，备着一些，然后化妆包里也有，化妆桌上也有，比较有安全感。没有它的话，真的不敢上睫毛膏。这支是用过的，它上面有黑黑的、脏脏的，但它其实是因为涂在睫毛膏的外面，所以它会沾一些睫毛膏的颜色。其实黑色都是因为有睫毛膏嘛，但它不影响它的使用功效，就很好用。哎，我不拿这支给大家看了，拿这支吧。它有2个刷头，它可能设计的是一头去刷你的眼睫毛，一头是让你用在那个眉毛上的，因为它是既使眼睫毛也是用于眉毛的一种，我觉得是这种雨衣的效果，定妆的效果，不会让它花妆的，不会晕染的。但其实我用的时候我就不管了，我就2头随便用，哪头顺手用哪头，都一样的。这支是那个唇膏，我刚刚已经试过这个颜色了，大概半分钟吧，它就会这样的，就不会掉的。它这个颜色叫 Home Slide， 是一种橘色、橘红色，他说是那种自然的橘色，是这样子的，好看吗？然后它的刷头是这样，那我再刷一次。那我们刷在这里啦，感觉还不错。好，这是 Tarte 的 Bronzer and Glow Contour Brush， 原价34美金，这个应该是最贵的了吧？不是，那个其实粉底是最贵，这是倒数第2贵的。他们家这次活动有很多的刷子都参与了，我好多都很想要，还有一个很好的那种粉刷，但是我之前已经有一个粉刷了，所以我没有买。听说那个粉刷是可以配合这个散粉用的，就这个粉。我觉得无所谓了。如果我用这个的话，其实还是很好用的。如果把这个揭开的话，其实它的大小是差不多的。我刚刚已经试过了，希望可以拍下来。
这个呢是2头刷，所以说它是这个可以用来上修容，并且上腮红。这头是用来更加细致的描画你的修容腮红，并且可以用来上高光的。其实你看这边，它的毛非常的厚，其实我觉得也许它可以用来上粉底，效果也很好。感觉它的毛这种形状应该很好。然后它的介绍也是说它是不会留粉刷的痕迹的。这就是所有的今天所有的东西了。然后它给了我一个这张应该是一张打车券，还有一个这个是他们的，这是他们 Water Foundation 的一个小样，它给了我4个颜色。我不知道我会不会用它，因为其实油性皮肤试粉底的话，我不会经常换粉底，因为我对粉底要求很高嘛。主要是因为是油性皮肤怕长痘嘛，就粉底最好不要有成分让我长痘，然后最好是那种比较好呼吸的粉底，不然的话可能会堵塞毛孔。还有就是希望有一定遮瑕力，还有个功效就是要持久。刷子，亚马逊粉，腮红。睫毛膏、眼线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还有最后一样就是这个。好啦，这是全家福这样一套。如果下次还有这个活动的话，我应该会参加吧。我会再试一下它的其他产品，我对它的还是很喜欢的。就从我曾经用过的它的一些产品来看，真的很好。哇，今天就是一个第一印象、开包印象的产品介绍。我会在接下来的1、2个周使用它们。然后看看有什么心得，并且告诉大家哪些比较适合油性皮肤、长痘痘的皮肤，会给大家做一个反馈。谢谢大家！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我会出更多的关于油性、痘肌、护肤，包括美妆应该用什么样的产品和一些心得。拜拜。